是啊，每天的钓法量一天是可以达到100根的。那有的人是超过100根，比如200根、300根都还不以为意。那有的人是20根就很紧张的来求诊，那可以给大家一个比较正确的观念。那另外就是比如说像用生姜啊、用醋啊、用蒜啊这些来刺激头皮，想要生发的这个步骤呢，要比较保留。就是我们一般一天可以达100根的钓法量嘛。那如果是你睡觉，我们一般平均睡眠8小时来说，那如果一天呢早上起来看到50根头发，那我们就预设说乘以3，就是150根，就一天有24小时。如果说超过这个100，就表示有超过150根，那就要积极寻求帮忙。就是钓法不是中年人的权利嘛，有可能35岁以前就有可能有钓法，所以就要来求医。那另外就是如果发现自己有钓法的时候，不要寻求偏方，要寻求皮肤科专业医师的帮忙。